时间一年一年的过去，每一次进入到九月底十月中的时候，就是各地佛堂国内国外要排课程，也是后学觉得很感慨的时间。为什么这样说？我们在国内听课的频率很多，所以我们涉猎各种不同的经典，可以用一个很轻松的心情，很宽裕的时间去进行学习。可是国外后学去的时间真的是有限，那有时候短短几天看出他们开的那个菜单啊，后学脸都会觉得快要绿掉一半了。人家是番茄红了，我是脸绿了。所谓的绿是什么意思？会觉得很感慨。你看有时候出去到一个地区停留也不过就是12天13天，一口气给我开4部经典出来。4部经典没有什么关系，后学担心的就是要用什么样的表述让道亲能够吸收。人家有这种学习的精神是值得我们去取法的，这就是我讲律的。在国外的人他能够学习的机会不多，除了托我们领讲师的一个慈悲啊，有录音档，但是录音有的时候跟现场聆听的那个效果不太一样，所以难得去一次，他们就希望能够尽量的多吸收。有的时候过去看他们排的课程之密集，我的答案永远只有一个，只要你们能吸收我都没有问题的，因为所有的东西都藏在脑袋瓜里，讲什么都没有问题。这就是后学觉得很感慨，所以我们要珍惜我们能够处的这个空间，给我们这么多学习的机会，外在的条件这么好，如果还不把握，来生你要走学道的路，要拥有相同的外在的一个配备，各位前贤，很难的。因为给我们这么好的环境，我们不珍惜了，那红花开过了，接着就是什么？接着就是凋萎。所以人真的要时时刻刻要感恩，感天恩师德降道，感我们道场前辈者给我们这么好的学习的环境，感谢有这么多同修道伴跟我们一起齐头并进。那至于个人努力的成或者是败，那要取决于自己付出了多少的一个心血。所以刚刚谈到步步过来谈修身，叫思修身不可以不事亲，思事亲不可以不知人，所以又回到了什么？修身以道嘛，对不对？都是在反反复复不断的去解释到前面，道才是一个人内圣跟外王他能不能够成功的最大的关键。意思是说我们一切内圣的修为，往外面与人结善缘的那个心念那个行为，都不可以背离了我们的一个良心本性啊！啊，所以谈思事亲不可以不知人啊，知我之所以为人的道理，大报本小报本，我们在这一生我们毕其功于一役，也就是好好走我们修行的路。他说思之人不可以不知天，当我们知道人之所以为人的道理，除了有父精母血和合的肉体来载那一点灵光，那你要知道灵光从哪里来，天命之谓性嘛，这个所谓的天就是道的意思，我们就不可以不了解这点灵性从哪里来。换句话说，他是要问我们，我们从哪里来，我们不是人世间的一个产物，我们本来大家都飘飘在天堂的，只是来到人间在游玩的过程里面被外在的一些的形形色色给诱惑了。我们都讲那个是虚花假景，但是我们真的把虚花假景给看破给放下了吗？似乎也没有。只要跟个人的利益有关系的时候，我们又迫不及待的想用这些虚幻的东西来填补自己内在的一个空虚，所以我们要安排旅游啊，要安排如何如何。所以本来是计划明年去日本一趟，那前天就问啊，什么时间你去是最好的？我为什么有樱花季？我说对不起，如果我要出去，我一定避开樱花季，因为很简单，
机票又贵，人又多。日本的樱花跟台湾的樱花除了品种不太一样之外，我也觉不得它有什么样的大的差异啊。所以我们如果念之在之，了解自己努力的方向、前进的目标为何的时候，身旁周遭的东西你自然而然就会把它淡化。我说一句良心话，我这个人从来不需要靠外面的东西去填补内在的空虚，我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做空虚，从小到大不知道空虚为何物。我一直认为人应该要有孤独的时间，因为只有孤独的时候，你一个人你才可以去整理自己的思绪，让自己有没有在那个繁忙的人际关系的充斥之下，可以回来去检点自己的内在。所以人应该要去享受孤独。那人如果不懂得享受孤独，孤独的时间来，你就会觉得寂寞。寂寞是很可怕的东西。以前不是常讲寂寞难耐吗？寂寞会让我们带来一个恐慌的，我不知道要如何去打发我的时间的。修道人可以孤独，不可以有寂寞的感觉。所以我们谈到你了解你的自信从哪里来，我不断的在复明本性的时候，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真假的两个我合而为一了，其乐就源源不绝了，就何来寂寞可言呢？所以这个知天要是知道我灵明的本性从哪里出来，那这一段话的经文是在解释中庸前面有几章，第五章不行章，孔子不是感慨吗？道之不行矣，我知之也。为什么大道这么好不能推行于天下？因为贤者智者过之，去追求那种素隐形怪的一些的行为，反而忽略了日常生活当中应该去承担的责任，去履行的一个义务。所以这些自以为聪明自以为贤能的人，不愿意将道在平常生活落实出来，他们就不能做标杆，就不能带动那些后知后觉的人去走修行的路。那愚者跟不孝者不知道为何物，所以他根本就不去修，他在日常生活里面放纵自己的六根，纵情于声色的享受，只知有我，不知有什么，不知有性的由来。所以在一昧的追求这些享受的时候，就迷失了自己的本性，最后就让这个自信沉沦在三恶道里面去受苦。所以这一段话是要解释什么？解释这一段经文的。反反复复你读中庸，你要回过头来想起前面孔夫子讲的什么，知道性从天来，那为什么今天我流浪在人间，我来得归不得的原因在哪里？脾气毛病嘛，统括言之就是无明的一个障碍嘛。所以时时刻刻想到要去归根灭母，我们就会不断的时时勤拂拭自己的内在，把无明连根给净化掉，在日常生活里面就把纲常伦理行之以外，责无旁贷的承担起了自己的一个义务啊。所以天下之达道五讲到不可以不知天，那天道落到后天之后，后天的道彰显出来是什么？达道。达道就是什么？人人应该去走的一条路。这个达道五就是在现实生活里面，我们有五种角色的一个变换，这五种角色谁都免不了要去应对的人际关系，这个叫做达道。我们把它做出来没有？每个人都要做。那要做这个达道，要做的圆满，有行之者三。行之者三就是智人勇啊，他后面就解释掉了，就解释出来了，是吧？这达道五是什么？君臣、父子、夫妇、坤弟，就是手足的意思，朋友。我们稍微去思考一下，在现实生活里面这五种关系是不是人人具备？即便你说哎呀我是家里的独生子独生女，
你还有四海之内其他的同辈分的一些的朋友，也可以做兄弟姐妹啊，对不对？所以这是谈五种角色的一个扮演。那行之者三，就是智人友，天下之达德，要把这个五伦的关系做得圆满，做得淋漓尽致。你不可以不去开发内在的智人友三德，这个达德就是人人皆具的一个性德，每一个人都有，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只看我们要不要去用它，只看我们知不知道它的一个存在。然而谈到五达德，谈到三达德，你再把它浓缩起来，行之者一也。一是什么？一者道也。道也摆在中庸里面来讲的话，它就是一个诚字来做代表。谈到诚，诚信为第一嘛，所以里面如果有道的人，诚于中则行于外，他行诸于外，四之百害，中规中矩，不会造作出不该有的言语跟行为。所以我们来看他智人友三者他是怎么来解释的。其实这个智人友在前面七八九十章不是也举例子吗？顺什么大智也与，对不对？有没有想过这一句话？然后人以谁为代表？颜渊、颜夫子嘛，德一善，全权福音，福师也。所以这个智就是代表什么？智慧的意思。用大顺罗这代表一个人的智慧要怎么去开启，要能够去广纳谏言啊，不要轻忽了你身边的人给我们一些美好的一个劝告。谈到这个人是人人本来有的一个什么，一个善良的本性，那之所以不能彰显于外，是因为没有诚心保守嘛。所以你求道以后要诚心保守，那如何去做诚心保守？不二过嘛，一件事情我做了，事后检讨犯了错，我要念之在之，不要去重蹈覆辙嘛。所以举颜渊为代表，就是在呼应我们十条大愿里面的诚心保守。所以孔夫子才讲守之为仁。那勇是什么意思？我们在行五达德、五达道，在要把三达德去落实于外的时候，在一路的行进过程里面，你会平步青云吗？你是云淡风轻就走过的种种关卡吗？在扩展心性，我们在唱歌的时候不是读到了一句话吗？我们如果退一步就能够顾全一个大局。可是人有的时候很奇怪，要我们退我们就死也不肯退。什么原因？因为我们就会有一个想法出来，哎呀，人争一口气嘛，退了就表示我输了，认输了嘛，所以死也不肯退嘛。不肯退就是让自己僵持在那里，不肯退就是让自己有没有满腹的一个怒火。所以面对外在环境，我们在行人游艺的过程里面，在扮演各个角色履行自己义务的当下，会遇到一些挫折。我对他很好，但是他恩将仇报，我借他钱，但是他欠债不还。那你遇到这样的一个困境的时候，你如果没有坚定的信心，你没有无比的一个勇气，你就会半途而废嘛。所以勇是什么？勇就是你坚定、坚毅、坚持到底。所以诚之为勇。所以我们在学到的过程里面，你离开了智人勇三达德，你要谈诚道，那是缘木求鱼啊。然后最后这个三达德里面要怎么样去开发，才能够让自己苟日新、日日新、又日新，那就是知根行。这个就是20章、21章一脉传承下来，孔夫子在对鲁哀公讲为政之道的要点，反反复复在指导鲁哀公要去开发自己内在的心性啊。所以为政之道在于修自己。所以他后面就会提到吗？各位前面看到有没有？当我们在外面遇到困境，
你要行有不得，反求诸己，往里面去探索自己。千错万错是自己的错，注意这个所谓的认错是由衷的认错，而不是嘴巴上讲我错了，但是我心里却从来不做如是的想法。民国九十年在统元佛堂学讲王凤言行录，在学习到性理疗法那个区块的时候，我前面的半个月始终没有得到一个预期的效果，该痛的地方它继续痛下去。我在事后在探讨最大的原因，就是我在佛前磕头，老母我错了，这件事我错了。但是一转身起来，我的心里从来不认为我错。那不认为我错，你为什么要认错？因为认错可以开了天堂路嘛。可是你忘了，如果嘴巴认错，心里不认错，嘴巴上天堂，你的灵性还是要下地狱呀，还是很痛苦。所以当我在发觉我的心口不一的时候，我就开始老老实实面对自己的内在。也就是在那一次的醒思过程里面，我开发出了我的至理名言，智慧真的是这样子反求诸理激反求诸己激荡出来的。你老是拿别人的话来讲没有意义的，鹦鹉学语学到那个声音而已。你要不断的在对号入座，在反省自己的时候，去激荡出你自己的一个智慧出来，这个才叫做发明心地，让自己的心光流露。我在那一个的醒思过程里面，我觉悟出一句话，任何一件事只要招来别人的不满，哪怕真的就一件事情的来龙去脉仔细分析，我所要承担的责任微乎其微。所谓的微乎其微，是它真的比羽毛还要轻啊，是别人的无理取闹，我都要去承担这一份不愉快的结果的后果。为什么？因为当我们认为一件事情这错不在我的时候，我们在对应的过程里面就会不够积极，我要为自己的不积极去承担自己的过。所以当我有这样一个思维以后，我的心境上真的是360度的一个大翻转。从那一刻我就知道，而今而后，任何一个外在人事物对我产生的考验，它的时间不会像这一次事件停留2年之久，我可以在最短的时间把它破解掉。所谓的破解，就是让自己的内在里面没有任何的挂碍，因为我已经知道方法了，可以心口如一的去承担了这个责任，而不是口上说过自己不认错。果不其然，就在自己有这样的体悟发露忏悔之后，身上那个激流啊，真的就在一瞬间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所谓的一瞬间，大概就是不离2-3天吧，它就不见了。你问我它跑到哪里去，我说我不知道，它真的就不见了。后来在学到的过程里面，大概又经过了10多年，又发作过一次。可是这一次已经有经验，所以很快就把它调理完毕。所以认错确确实实可以开天堂路，闭地狱门，不论是你的心还是你的身。但是问题是要发露忏悔，要心口如一，不要嘴巴说一套，心里面想另外一套。所以我所谓的发明心地，都是就自己的心性而言，就佛菩萨的话，我觉得老老实实依古德的教导翻译去做就好了，不要有额外的解释，实在是太可怕了，因为解出来根本就不是圣人的意思。所以总而言之，智人有三达德，我们能够开发出来，我们才能够把五达道走得精彩，走得正确。
而这一个过程里面就是一个反求诸己。你要反求诸己，要察觉自己的不对，你要知，所以知就是你要学，你要透过三不离，在一步又一步经典的接续之下，我越来越清楚这些理路了，然后明白以后，我接着要身体去力行，要去超越自己，让明天的我比昨天的我要来得更为一个成熟。这个成熟不是年纪越来越衰老，那个不需要用心。各位前贤，我们一天一天都在衰老，但是心性要有没有提升，它是要刻意去用力的。所以落在后天的修行一律是有为法，你没有透过有为法的知与行，你何来先天无为大道的一个形成？所以后面孔子就接着讲嘛，那这个知跟行又分为三个区块，也就是老子讲的上根器呀，或者中根器呀，或者下根器。这是经文里面后学把它先剖出来念给各位前听。就知的方面，生而知之，或学而知之，或困而知之，及其知之一也。上根器、中根器、钝根器，在学习的过程里面，方法或许不同，时间有快慢，但是一旦他通盘了解了，显现于外的智慧是一模一样的。因为能知才能行，所以安而行之，利而行之，勉强而行之，及其成功一也，就是殊途同归。这个一就是殊途同归的意思啊，就是圣人圣心念于隐为，贤人屈身物于昭著。一个功夫比较高段，一个功夫是在事情发生以后反求诸己的，不论是事先的一个觉察，事后的亡羊补牢，只要时时勤拂拭，一旦我们成功了，都在圣域闲观，得到的结果是一样的。这是整个的原文，接着后学把它知跟行相配的地方给它整理出来。生而知之的人就一定能够安而行之。什么叫生而知之？天生的圣人啊，像尧舜一样。这个祸就是有很多不同的学习的方法嘛，其中一种就是天生的圣人，类根器的人，他的根器特立，所以他与生俱来就跟别人不一样。尧舜离我们很远，但是虚云大师离我们很近，对不对？那我们都知道虚云大师降生的时候，他的母亲难产就死掉了，他是阿嬷抚养长大的，他是官家之后啊，有权也有利也有名的肩挑了房的独生子。可是他与众不同，他从小不喜欢跟人家玩耍嬉戏，他跟着阿嬷，阿嬷每一天早上要诵经的，一个小小的娃儿就能够坐得住听那个阿嬷诵经。各位前贤，请问你我三四岁在哪里？我如果没有记错，我三四岁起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穿那个面粉袋做的那个，是内裤还是短裤也搞不清楚，反正那个时候就穿一件裤子，然后穿一个小背心，拿一个小铁罐，里面装着弹珠，装着阿飘，一大清早就跟着哥哥到外面去玩阿飘了。我的童年生活过得这么美妙，然后哥哥很会玩，赢很多，赢了人家很多，别人输光要去买新的很贵，我们就把赢了再用折价的，从那个时候就懂得买卖之道。我们用对折的方式，以前一块钱新的只能买50张，没关系，你用一块钱跟我买，我卖你100张。哦，哥哥就一直赢，我在后面就一直交易，就算那个阿妈飘给人家。我小的时候三四岁就做这个，就做这一门的生意啊，听经，家里也没人诵经，即便有人诵经，我大概也嫌累赘。你看根气差多远，虚云大师做到了，对不对？我们的济公老师，他的前身
对不对？人家也做到。古往今来多少的各祖先的老前辈者或者大修行者，人家都做到了，根气不一样。那根气怎么来？累劫积修来的，它不是今天突然发光的，它是累劫每一生来人间转世，它时时勤拂拭所带来的结果。所以现在如果我们做无常，黑白无常差了一半，另外一半没有差，下一辈子来继续做黑白无常，什么时候你能把这一半的黑脸也擦干净了，你才复明自己的本性，不会有人帮我们擦的。所以现在如果努力，将来就会轻松。现在如果混日子，未来生再来还会有老大徒伤悲的一个感慨呀。所以生而知之，天生就是圣人。所以谁是最标准的？愚跟顺，对不对？尧跟舜，你看那个舜，开玩笑，爸爸虐待他，后母虐待他，弟弟虐待他，有一天他发迹了，当皇帝了，他还让这三个人吃香的喝辣的。如果换成我们呢？一朝扬眉吐气了，前尘往事一股脑的涌上来，六亲不认了。不是曾经发生过年轻人问后学吗？我小的时候我爸爸外遇，从来不养我，没有养过我，他在哪儿也不清楚。等我长大了三十多岁，我赚钱的日子好过了，他突然跑回来要认我，我要给他认吗？现代人就问这个问题了，是不是？你看那个根气差多远。我不要说人家了，我自己也好不到哪里去啊，是不是？所以这就是告诉我们，天生的，但是天生的，回复到刚刚那一句话，多生多劫积修下来的。你以为阿弥陀佛生出来就是阿弥陀佛？你以为我们天然世尊生出来根气就这么利哦，就能够通各教的经典，侃侃而谈哦？人家的前身是济公老师啊，济公老师我们在读《佛规玉录》不是读到了吗？他每一次灵坛报的圣号都不一样，那是一次来人间学习学到以后，人间所给他的一个圣号封了。你看来了多少次了，人家是来人间步步高升，我们来人间是渐趋下流。如果要自己这样看待自己，那还能够怨得了别人吗？所以上天给我们相同的立足点，是我们有没有去努力耕耘。那为什么要举尧舜呢？因为孟子有讲嘛，尧舜信之也。我在看这段经文的时候，我就想到了在孟子读了这一句话，然后文武周公反之也，反之也就是学而知之的人，所以才体会出经典读越多，你在解说的过程里面就没有困惑了。尧舜是天生的圣人，不是我说的，那是孟夫子孟圣人说的。生下来就不繁育人间的虚花假景，生下来就让里面的万善美德很自然的涌现于外。虚云老和尚人家给他两个老婆同时娶进来，他走为上策，以我们现在的前道巴不得那个两个老婆，对不对？家里那金山银山也不要了，跑到深山古洞去学道了，那个根气是怎么来的？所以我们羡慕这些大根气的人，倒不如回过头来反求诸己，顺何人与何人，有为者亦若是啊。所以所谓生而知之，不假修为，天生自然，就是一个天性的流露。因为他生来就有这样的一个美德会行诸于外，所以在五达道行的时候，他能够安而行之，他不记仇，他以德报怨。舜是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嘛，对不对？这是谈到这个天生的圣人。然后次一等的人，学而知之或力而行之。在你们翻译的版本上面，那个力我写成为了利益而去行，这个所谓的利益而去行也不是为了个人的私利，
而是为了要公天下的一个利益，所以你可能要去做一个稍微的补充，要不然就会解释错。因为越靠近信德，就会无我嘛，怎么会为了一己的私利而去行的呢？所以你们如果怕自己会记错，把它加上去，那是为了功利。啊，次一等的就是透过后天的学习，我来到人间，我迷失了我的什么？我的一个良心本性，可是跟外面的环境缔结了好的善缘，所以有良师益友的一个牵引，一个指导，我在不断的学习过程里面复明了本性了。譬如像孔子、像文王、像武王、像周公，都属于这一环。因为孟子也提到，是透过后天有为的学习而达到先天的无为之道。啊，这个利另外一个解释就是有利的意思。当我透过学习了解了道的尊贵跟殊胜，于是在日常生活行武达道的时候，我就全力而为，必定要我所知跟我所行的合而为一的。所以前些面如果没有记错，我们回想过去研究过的论语，论语研究离现在也十年了，大概都忘掉了，应该都忘了。我记得里面有一句话是孔子自谦的言语，他说：我非生而知之者，好古敏以求之者，我是因为喜欢古德那种心性圆明的样子，我就不断地去探勘圣人的言教，然后往里面反求诸己，而得到了今天的这个成就。所以学之在己，要不要学权柄在我们自己，至若行之，则择其可否而行，力行之。什么叫可否而行？这件事情应不应该去做？应该去做于人有益的事情，我们就努力以赴，把自己的安危得失抛诸于脑后，这个叫做利而行之。那只要去做了，只要明白了，殊途同归，跟生而知之、安而行之的得到的结果不是一样吗？你把道给圆满了。你要把它这样的解释，后面才会有力行近乎人。所以把它改过来，原因是在于这里，是这一次在研读的时候才发现了其中的一个奥妙啊。那次一等的，就是宽而知之，及其知之一也。不论你是生而知之、学而知之、困而知之，只要我懂了，殊途同归，得到的结果是一样。何谓困而知之？就是在《论语》里面，开宗明义，孔夫子不是讲吗？他周游列国，周游列国的时候遇到了很多的挫折磨难，然后子路心有不平，因为饿了好几天没吃饭了，就问孔夫子：怎么行君子之道？不是有老天的庇佑吗？如果有老天庇佑，那今天还会让我饿肚子呢？所以孔夫子说，行君子之道也会遇到这样的困境的。子路就讲，行君子之道也会遇到这么一个难熬的一个困境，那小人不行君子之道也会遇到困境，这两者有什么差异？孔夫子就回答子路还有随行的学生讲，差异大了。学道的人在任何颠沛流离的环境里面不改自己的志向，所以颜渊很贫穷，子路要测试他，三餐都吃不饱的人丢一粒黄金到他家的门口，看颜渊会有什么样的表情。所以一大清早，子路就放一锭黄金放在颜渊的门口，然后就按门铃吗？对不起，那个时候没有门铃。然后就敲敲门问你在不在，敲完门子路就躲到一边去了。然后颜渊、颜夫子来开门，一打开门看到四周围什么都没人，哦，原来楼上的邻居来这边捣乱吗？也不是，因为以前是平房，也没有楼房，一看没有人，然后再一低头，哇，前面一个黄澄澄的金子，
二话不说门关上了。假如是你我呢，二话不说弯腰捡起来了，人家连一秒钟的迟疑都没有，一看门外没人，所以门就关上，黄金没有打动他的心。几个人可以做到这一点？假如开门的是我，我已经饿了好几天了，我一看人不在，修养让我不可以出口伤人，不要骂，对不对？然后一看下面有黄金，哎呀，老天知道我很辛苦，所以天佑善人，就弯腰把它拿起来了。拿起来可能进到房间，想起老师讲的话，非我之财不可以有什么，有贪求之心，我也要经过一番的佛魔交战，战了很久很久以后，说不定佛会胜过魔，就把那件黄金交到警察局去报失了。报失以后还要希望半年之内没有人来领，因为我就可以再把它领回去了。假如是我，我可能做的就没有像颜渊颜夫子那么潇洒，可是颜夫子做到了，在困境里面造就出他的人格出来，再困难的环境须臾不离道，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困而知之，坚定了他的信心。然后遇到挫折，君子行有不得，反求诸己。论语不是一直在讲吗？如果碰到了天灾人祸，有修的人要去反省自己的作为，是不是我有做错了？那我们遇到天灾人祸，都是一个思维，嘎在不习惯，对不对？哎呀，台风吹到他家去了，哎呀，是他不小心被贼给抢到了，还好我比他早一步到家，都是用一个庆幸的想法去解释自己遇到的困境。所以我们的起心动念都会看出我们的修养在哪里。所以这个困而知之，就是透过外在环境的一个磨练，我去察觉内在的一些缺失，不断的迁善改过，最后把道给行出来。而这个行的过程，什么叫勉强？勉强不是很为难的，就是要勉力而为之，因为它是困而知之，它是慢慢在去自己的无明，所以他在行的过程里面都还要去超越自己后天习性所发号的那个司令啊，那个叫做勉强而行之，啊，及其成功一也。所以三种根器，三种学习的态度，三种落实大道的一个方法。那你我如果很羡慕尧舜的资质，现在努力为时不晚，现在不努力将来就只有困而知之。最怕的是遇到挫折一败涂地，愤愤不平，跟道就再也不相会了。所以子曰好学近乎智，这个智就是智慧的意思，你要通过不断的学习才能够明白圣人之道，然后往里面去开发自己的一个智慧，然后只有明白还不够，力行近乎人。力行就是在日常生活里面行住坐卧须臾不离道，要让自己的自信去做主，然后在行跟知的过程里面知耻近乎勇，知道自己有错了我愿意去改变的人，他才是真正的勇者，勇者无敌呀。所以人最大的敌人是自己，我们不能够超越自己，我们受昨天不好的我所影响，用那个不好的知见，用那个不好的什么行为支配了我们今天的行为，我们就是失败的。所以智人有三达德，他是告诉我们你要让自己的性德流露于外，你要用的方法是什么，然后只有在三达德开发于外之后，我们的五达道才能够走得铿锵有力。何谓铿锵有力？腹不辞，子要孝；胸不有，弟要恭；你不仁，我要义。一切尽道而不要道，
如果不是明心见性的人，几个做得到？难呐、啊！因为只要有那个私我的心在里面，他都不忍心见到自己吃亏，他也不甘心自己吃亏，所以才会有以怨报怨嘛。所以为人者可以理得去抱怨，所以我们要让自己百尺竿头更进一步，请不要忘记这六个字：好学、力行，还有支持。所以吾日三省吾身，就是告诉我们，智人勇可以穷其功于一役。只要每一天做到反省自我、认错改过，你每一天都跟智人勇三达德慢慢的在靠拢。所以不要小看了反省的功夫，为君子坦荡荡，为君子能够自我反省，为君子能够坦然认错。小人常戚戚啊，因为小人从来没有错啊，千错万错都是你们大家的错，因为你们都错在前面，害我无辜的人也受罪。假如学到落到这个区块的思维，也只有三个字：可怜哉啊。所以知思三者，则知所以修身。既然谈到为政之道，首要在于修身，修身要以道为主，然后道的核心没有离开智人勇三达德，所以开发出了智人勇三达德，你才能够真正的做到修身以道。所以之所以修身，则之所以智人。所谓的修道是改变自己错误的思维，用我的良心去做主。所谓的办道是引导别人也能够开发自己的良知跟良能，用自信做他的主人。所以我能修我才能办，我如果修己无功，我根本没有能力去做到办道这件事情。我们一般都把办道当成什么？当成志工的活动啦，来讲两堂课，煮两堂饭，捐一点钱，扫一些地，度几个有缘的人，我在办道。错了，你没有送佛送上西天，你办的就不是上天降的道。而我们要引导别人能够修身，能够明心见性，那条路怎么走，弯弯曲曲的，势必要引用我们曾经走过的那条路的心得去引导别人。往内我们有经验，往外我们有说服力。所以自己没有修，你就不可能去治人。这个治人就是管理人，以我们道场的术语，我要办道，我要去影响人的意思啊。所以之所以治人，则之所以治天下国家矣。我明白了要如何去影响别人，从一个家庭是几个人到几百个人，到一个乡镇它是几千到几万，到一个国家它是几十万到几百万，到一个什么天下它是几千万到几十亿的。不论它的范围多大，不论它的数目多寡，它的单位都是人。所以我们自己调理自己有经验的，我们就能够去影响天下之人。这就是在呼应中庸前面所讲的，一个人真正能够修身治国平天下，其如是诸长乎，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认为治国平天下，哎呀，渺不可及。但是要你管自己做自己的主人，有那么困难吗？你只要能管住自己，你就有能力去影响别人。所以千里之行，始于足下，积跬步，可以什么？积千里之行，慢慢一步一步的挪动，回过头来，原来已经成全了这么一大片。然而前提在芸芸众生当中，你第一个要去成全的是自己。所以这个就呼应了大学里面讲的明明德、清清心明四纲领出来的八条目。平天下之前要先修身，修身不离开智人勇三达德，
三达德的开启没有离开知与行，所以前贤们你要三不离，所以前贤们你要什么？你要责任负起，懂了没有？责任负起叫做行，三不离叫做知，两者缺其一，你都没有福与慧。那自己修身不成功，就不能够去影响别人。所以知行是成己的，到后面推到齐家治国平天下，那个叫做成物，而这个成物就包括了人在内。所以才讲嘛，尽己之性才能尽人之性，尽物之性，前提都回到明明德。这是中庸从20章的前半部推到前面的那19章，它彼此的关系在于哪里？我们研究经典就是要把这个段与段之间它的承先启后的关键点找出来，读经就很有味道了。而我们通常的习惯就是一文解一，读这一段解这一段，解完了这一段前面的都忘了，解错了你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你没有承先没有启后，你的东西会偏都不知道。如果你有承先启后，你会发觉你讲偏的前面后面都不拢的。所以后面就谈到了，为天下国家有九经，你要治理天下国家有九种不可以离开的常法原则。那第一个又来了，修身，对不对？然后尊贤亲亲，敬大臣，体群臣，子庶民，来百公，柔远人，怀诸侯。那后面就会讲起来，你要把这九种不同的人全部汇总到自己的身边，一心归向于你，你该做什么样的事情。那注意到没有，由近而远，对不对？由亲而疏，近就莫过于你一己，自己离自己最近，直系血亲离我们最近。所以修身事亲为大，对不对？思修身不可以不事亲啊，它的关联性就是如此啊。所以什么叫做体群臣？先解释，这个体就是体恤的意思。其实不论我们是尊贤亲亲这九者里面的任何的一种，你对应的对象，你只要有一颗心就够了，那就是同理心，协举之道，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这一颗心你把它开发出来了，你对应不同的众生，你总会用出最正确的方法去跟他去交往。好，我们来看后面的经文来解释啊。他说修身则道立，尊贤则不惑。一个人能够往内修正自己，改习性化秉性，则其身有道，他就是一个仁人君子，他就有能力去感化周遭的人。尊贤，上位者能够尊敬贤人，贤人就乐于立在他的朝廷之上为他所用。臣子为君王的四肢百骸，为君王的耳目，用到贤臣则这个眼目都很清楚，用到小人就耳目不清了，对不对？那你就不能够施行仁政。所以请用贤人上位者就不会什么对治国有任何的迷惑，因为你了解百姓之需要是在哪里。所以亲亲则诸父昆弟不用，我一个人修身有道以后，我能够在亲疏远近的关系里面拿捏得体，做该做的事情，那么最靠近我们的这些的直系旁系的亲属心里面就没有怨言了。我们常听到一个开这个修道人的玩笑，就是哎呀，我老婆啊都是在外面去帮人家扫地，我家里的地她从来都不扫。我还碰到一个朋友，这是真的，我亲自碰到的，他很喜欢拈花惹草，这个拈花惹草就是很喜欢去种种花啊，去弄弄草，他乐此而不疲。
可是他的家里面是脏的，脏到可以搭抹嘎两丢咖，因为他从来不拿扫把在屋子里面去扫地的，扫把都不拿，何况还要拿拖把去拖地。所以他家在第一天搬家的时候，我进去了，觉得窗明几净，真的是让人家心旷神怡。然后再过几年进去的时候，他告诉我，请你穿着鞋子进来。我说不好意思，我家如果你穿着鞋子进我的客厅，我会变脸的。我擦得干干净净，你穿着鞋子进来，那不是会累死我了吗？他说请你穿着鞋子进来。我以为他客气，我说哎呀，没有关系没有关系，鞋子很脏，客厅那么干净，怎么可以穿进去。哎呀，你不要客气，你就这样穿进来就好了。我心里想，人家都很客气，怕我们脱鞋子麻烦，所以就叫我们穿鞋子进去。我做人不可以不知好歹呀，所以我就把鞋子脱了。我鞋子一脱，踏进去第一步，要第二步抬脚往前走的时候，我就知道我做错事了。我真的那一脚踏进去，再抬起来就觉得有一点费力，因为地太脏了，黏得要死不活，我的脚根本就有一点吃力的，又不愿意把内心的那种恐惧行诸于外，又不想把那个脚板弄脏，因为还要进我自己的家，所以我就踮着脚往前走，用我五根大拇指往前走。我心里直懊恼啊，然后一面走还要一面跟他寒暄，因为你不讲话，一直低着头看自己的脚，怕人家会难为情，人家就开始跟他寒暄有的没有的。待不到五分钟，我就迫不及待的要走出来。我才知道以后有人叫我请你穿着鞋子进来，我绝对穿进去，因为对方不是客气。哎呀，张太，你看这样子你的脚都脏了。我说不会啊不会啊，我这一生很少为了很少打妄语，但是那一天真的说谎话，我是心里想真的是把我脚弄脏了。各位前贤，有人就是这样子舍本逐末，外面的花草弄给别人看，家里面的地板弄干净，不是自己在享受吗？可是有人就是本末倒置，轻重不分了。同样，你修道也是如此。如果你学到你的周遭的亲朋好友谈到你，哎呀，不要提他，不要提他了。各位前贤，你能说哎呀，我的亲戚都没有一个是好人，我爹也不是好东西，你可以这样说吗？他不好，你要感化他啊，算不是把他爹也感化过来了吗？是不是？我们下面有年轻人乐不可支啊。有的时候确确实实亲族里面真的有几个不明理的人，但是不会所有的亲族都不明理吧？会降生到那么不幸的环境吗？应该不会。所以或多或少是要告诉我们，在学道的过程里面，要让最接近我们人感受到你学道所带来的好处吗？在外面宽宏大量，在家里面挨灾必报，别人外面打我一下，哎，不对，没关系，没关系，你只有打我的右脸，左脸还没有给你打呢，是不是？人家碰到，哎，没关系，没关系，你也不是故意的嘛。可是家里面呢，人家讲你两句话，你就怒气冲冲，怎样？你那么好吗？对不对？所以家里面跟外面两样情，你想想看，家人会对你没有怨言吗？敬大成则不炫。上位者如果能够礼敬贤人，不炫就是你不会被小人的甜言蜜语弄得团团转呐、啊，你不会得晕眩症呐、啊，不会脑头晕眼花看不清事实的真相。古往今来，亡国的君主哪一个不是因为小人的一个围绕，让他看不清周遭的一个事实真相，最后把国家给败了？你修道人为什么要亲近善知识？你要远离恶知识，因为很简单，恶知识会让我们的自信不间断的往下沉沦，善知识才能帮我们提升啊。
体群臣则视之报与众。我们如果能够跟下属在对应的时候，能够衷心的感受到他心里的想法，那别人也会投桃报李。因为很简单嘛，我为什么要千里迢迢来投靠于你，要到你的朝廷里面来做官？一来我要施展抱负，但是最重要我要养家活口啊，是不是？所以你要了解你的臣子的需求，你给他有足够的安家的费用，也就是你给他的薪水，让他养儿养老，没有后顾之忧了，他就可以全心全意的忠肝义胆的奉献。所以你要马儿好，你要给马儿吃草啊，你都不给他吃，有没有？那个马儿两天就饿什么？饿死掉了。你看，为了要让各位前贤在学到的过程里面少一些的后顾之忧，中午还要让大家在这边吃一餐，要不然你回去回到家里面近的也要半个小时重新开始洗菜，那吃完大概就是晚餐了。那如果每一次上课都要回去还要去照顾这个肚子，我看开班就没有人那么多踊跃了，会有挂碍吗？因为人在凡间还有色身肉体，偶尔一餐不吃没关系，如果常常开班都要一餐不吃，那个可能就很有关系啊。所以这个是谈到要能够得到这么多殊胜的好处，前提就是自己有修道。所以这一段经文是要告诉我们，再一次的强调，同理心的散发就可以让我们治理国家易如反掌。所以后面这一段是引用古德的话跟各位前贤做一个补充，中庸正事里面也有提啊，他说修身则道成于己，尊贤则礼民不惑。因为遇到国家大事，贤臣会给我们谏言，会给我们分析嘛。亲亲则六亲不怨，你的周遭没有人抱怨，没有人对我们含恨，我们就如鱼得水。敬大臣则事不乱，你尊敬大臣，大臣就会忠心负责事情，把这个分内的工作做得有条不紊。体群臣则事出中，这个事就是读书人，这个是以朝廷里面官位的高低来讲，你体恤了那个所谓的臣子的需求，那么臣子就会书中，书中就是书臣，就会对你全心全的拥戴的意思了。所以子庶民则百姓劝，国君要能够爱民如子，那么老百姓自然也就会视君如父。百姓劝就是他自然而然会取法君王的慈悲之心啊，他会激励自己不要做坏事，报恩嘛，对不对？就像我们感觉到父母的养育之恩浩浩荡荡，我们就会要求自己行得正坐得端，不要行出来与父母有辱的事情来。即便不能光大门楣，也不能够让父母以我们为耻啊，这叫做百姓劝。劝就是会激发他的善良的本性，因为他行得正坐得端。来百公则财用主，百姓不断地往你这个国家里面来归附，民心归向于你。百姓里面一定有各行各业的人才嘛，这些人才过来了，你能够让这些的人才事半功倍，各尽其能，各取所需，那社会就会欣欣向荣，百业在里面充斥，老百姓富足了，国家就有什么赋税可以征收，这个叫做财用足。柔远人则四方归之，这个柔就是怀柔，给远方的人有一些利益。就像我们现在不是因为台湾的人才流失吗？所以我们要调出一些的胡萝卜吸引这些人才。世界各国现在都欠人才，每一个国家为了要去争取这些人才，都寄出了很庞大的利润，让那些人才能够趋之若鹜啊。所以我们如果有好的条件，就会让那些远方的人乐于来归附。什么叫好的条件？
让百姓在这个地方能够安居乐业。因为春秋战国那些五霸七雄啊，扰民啊，行霸政啊，所以百姓是处在苛政猛于虎的那种情况之下，民不聊生，所以有人行仁政，自然而然就一呼百诺都过来了。远诸侯，怀诸侯，则天下未之。怀诸侯就是要恩威并施，要施一些恩惠给他，也要让他有所畏惧，就是你不守规矩，我大兵压在后面，让他能够心悦诚服，不敢躁动。这是初解，后面因为还有细节，所以我大概讲一下。在后面讲嘛，灾民慎服，非礼不动，所以修身。治天下国家有九经，有九种常法，修身摆第一。接着就谈你修身要怎么去修，怎么怀诸侯，怎么所谓的来百公，怎么容远人，把那个具体的施行的方法，孔子也把它讲出来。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道务会议的时候，大家都提出很多问题，你有问题你有没有提出解决方案呢？我在做工的时候，老板用我是真的有福气的，我从来不提问题，当我提出了问题，我一定有解决方案在旁边一起提出来，我绝对不把问题丢出来然后老板你去想办法，从来不做这种事情，这是我的个性啊。你参与道务会议不要一直抛问题，你要有你的解决方案，要不然那最上面的人不是会累死吗？听说我们道务会议三个月一次，是不是？嘎仔，我们不是其中的一份子啊，轻松多了，三个月一次，我真的很累。我们来谈这个，言归正传，修身修得好，问题就没有了，对不对？所有的问题都跟人有关系的啦，所以这一条做好了，后面八条都没问题了。简单的讲，它就是万灵丹，这个不做，后面八条寸步行不得。灾民慎服，就是佛规第三条斋庄中正啊。灾民是你心里面要很干净啊，不要有邪思妄念啊，要让你原民的本性真正能够散发它的光彩。如果它能散发光彩，它就自然而然言行举止言守事物，它就非礼无动了，它不会乱动的，这个叫做修身啊。所以有斋庄重镇，就一定会有循规蹈矩，就一定会有尊敬先佛，就一定会有责任负起。这十五条看似是条列的，实际上每一条之间是息息相关，互为因果的。所以谈斋民慎服，简单的讲八个字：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如果要浓缩四个字，断恶修善，能不能再简说？没办法，因为脑袋瓜没想到。这是第一条，修身。你看人家鲁哀公问他怎么样管理政治，所以孔夫子先把大饼画出来，把脊椎列出来了，然后把细目列出来。那我们在学讲的时候，你讲课的时候是不是也是这样子？所以给我们那个条列大纲，就是让我们要言之有物，但是我们反而被那个东西给绑住了。一是什么？二是什么？三是什么？四是什么？我再提醒各位一下，什么叫做前言？前言是你老人家离开了你的座位，站在台上讲的每一个字都叫做前言。那我们很奇怪耶，在台上讲了一大堆之后，来，现在开始我的前言。你前面在讲什么东西呀？前面是鬼画符吗？前面是鬼说话吗？你搞前言两个字都搞不懂，对不对？所以希望这种荒腔走板的演说方式以后不要再出现，因为真的蛮让人感冒的。不知道你前面在说什么，你前面不就是在前言吗？
然后一因为，二所以，三如何，四结论。所以我们如果在座的讲师如果做医生，病人一定被你医死掉，因为你就是一二三四，承前启后，段与段之间的那个脉络没有出来，你只有动脉跟静脉，你没有微血管吗？微血管就是细条的，脉络就是什么条理啊，你只有脊椎，你没有肋骨吗？从人生的构造，你就知道讲题的一个方式，这个都是学习，它不会一蹴而成，这个是经验，经验是要苦学而来的。苦学就是在你查一下泥稿的时候，你要花心思的，你就会进步；不花心思，十年八载，你就是一二三四。去谗怨色，见货而贵德，所以劝贤也。你要激励贤人要来这个国家为你所用，你自己本身要示范出你是有德之人。去谗怨色，就是去跟怨意思一样，就是要远离什么叫谗，邪佞的人。邪佞人叫做奸臣啊，李林甫啊，秦桧啊。所以前贤们真的不能够遗臭万年，你看只要讲到不好的人，一定讲这两个人，姓李的都连带着被他带坏了，姓秦的也倒霉了。那如果讲到好人，就举周公举孔子，连我都觉得脸上发光发热了，沾光啊，是不是？这些叫做邪佞之人。那什么叫做色？色不是好色，色的范围很广，你宠爱的妻妾，唐玄宗宠爱杨贵妃，那个胖的洗澡会流油的人，国家给亡了，弄了一个安禄山之祸，对不对？然后商纣王宠爱那个妲己，国家给亡了，因为旁边有两个巧言令色的小人，一个姓费，一个游魂，一个费仲，一个游魂。我想起来了，哇，好久没有读这个历史故事，讲错了不负责任，因为小人通常我也懒得搭理他，好像是这两个小人围绕在商纣王的旁边的，还有那种巧言令色之人，还有你宠爱的娼妓，像谁？像武则天，不是宠爱两个男生吗？对不对？像以前的有一个皇帝，不是宠爱一些歌舞女郎吗？所以我把国家给灭了，所以这个色还很多，就是把小人从我们身边彻底把他赶，赶得远远的，到鹅銮鼻去，在台湾的鹅銮鼻还不行，因为高铁一个小时就到了，把他送到开普敦去，送到非洲大陆那边去。还有什么见货而贵德，把财物身外之财要看清啊，要把德性看得重，因为贤人治世本来就是以仁德为重嘛，所以你自己有仁德的样子，他就乐于亲近你，这个叫做劝贤。劝贤就是可以让贤人君子不断的靠拢我们，这是具体的方法。那后面还有七条呢？还有七条，时间到了，且待下回分解。